天气渐渐来反冷，因为讲用电也是用到是一个无小心发生着火灾造成伤害，这款的悲剧是时常来发生。为了保障着辖区内底人员的生命财产安全，将军分队义消顾问团的团长陈庆财以及义消分队的这个队长吴宝忠，号召着这个义消顾问团成员捐赠20万块，采讲着主体用的这个火灾警报器690个，优先发放给局设置群来使用。就是有寡低收入户。加着老人，因为少人拢伫外口咧趁食，老人较无记忆，为担心伫个，为了啥讲瓦斯啦，电线走火，因为所以较来发动来装这警报器，感谢着将军区义消顾问团，大家出钱出力。来参加着来装着这警报器，互这少年出外咧趁钱，会当讲放心。消防局第3救灾救护大队表示讲，将军区下来接触其中者新兴障碍者甲技术入户，总共是大约有981户。目前装设着这警报器的有363户，安装率是37%。伊是感谢着将军分队义消顾问团甲义消分队的善举，捐赠着这警报器，希望火灾发生会当来量早来做反应来得心。经统计有58000多户的这个一般住宅。好，那我们挑选出这个避难弱势的，总共有7000多家。好，那我们到目前为止已经执行了将近3000家，3000户。好，那所以还有4000多户，还需要这个各界来这个共襄盛举。避免着火灾来发生，除了是安全用电甲注意驾驶之外，消防局嘛呼吁民众安装着警报器，会当伫火灾发生时阵初期侦测着这因发出着这警报降低着伤害。同时嘛期待讲有较侪企业甲公益团体来捐赠，达到了每一户人会当安装一粒警报器的目标。南美新闻简新副将军采访报道。